第一章的时候，我们是跟各位做一个基本的介绍。那就像我这边所说的，我们这一章呢分成两节。第一个小节，我们有一部分已经上个礼拜上一次上课时候跟各位说过了。第一个小节，我们最主要只是跟各位介绍一下，所谓的什么是指点，什么是纲体，以及在应用力学、静力学里面，我们主要的是希望各位学到些什么。OK， 那个这静力学里面它的基本有哪些基本的定律？记得不是定理，定理是要证明的，定律呢就不用证明。然后第二小节呢，很重要的是跟各位介绍一个所谓的单位系统。我们在工程上常常用的单位有两种，一种是公制，就是什么的公尺啊、公斤之类的；另外一种呢是美制，就是英尺啊、英镑那一类。现在全世界绝大部分的国家，除了美国，通通用的是公制。因此我们买的要建议的课本用的也是公制。那我们第二节主要是要让各位了解是公制跟英制的差异，以及呢我们为什么就是公制的好处是在哪里。那这个是因为单位系统是所有的工程的学生都要用到，不管哪一门课，所以我们在这个基础课程里面先把单位系统的部分跟各位先做一个比较更清楚的一点的介绍。OK， 然后呢，就像我们上一次跟各位已经提过，前面这集我们上次说过了，所谓的力学就是考虑一个物体，不管是固体还是流体，受到任何形式的外力，我们要了解它的反应，包括它会不会动，会动的话加速度、速度是什么，以及呢它会不会变形。然后那我们就跟各位讲，基础的牛顿力学就以牛顿三大定律为基础。我们本身呢有分静力学，也就应用力学一，动力学也就应用力学，以及流体材料力学是考虑物体变形的，跟流体力学。那我们的静力学主要的，我再重复一次，应用力学一的静力学就是让各位了解，当任何一个形式的工作件受到外力的时候，构成这个工作件的每一个元件，你怎么是算出它的受力，你知道的受力，然后才能够去做设计，也就是选择它的尺寸跟材料。所以静力学是整个机械设计最基础的一个工作。那接着呢，我们上个里面跟各位我再回顾一下，我们竟然会分成指点跟纲体。所谓的指点 particle， 就是我在分析这个问题的时候，我不会用到这个工作件的形状跟尺寸。那我就假设所有的那个整个的质量是集中在一个指点上，执行上面，把它当作一个点。这个分析比较简单，但是它是在一种假设的状况之下。什么时候可以做这个假设？不谈到尺寸形状，就是不会取例举。所以我们在上个礼拜跟各位介绍了三种情形。第一种，所有的外力通通集中在同一个点上，那这个时候这些外力对任何点产生力矩一定是零，所以我们可以把这个物体当作一个指点。第二种情形是物体呢本身理论上会旋转，我们就要考虑到它的形状，但是呢我们故意把它的转动忽略，把它当作一个指点，这通常是动力学指标会碰到。第三种情形我们讲过，就是我在分析问题的时候，我就知道这个物体的形状对我们没有用。我们举这个，再给我回顾一下，以这个来讲，假定我们这边呢，一个外力想要推这一个，这边有这个摩擦力。我们跟各位讲过，我们后面在第七章也会谈，如果一个摩擦力是作用在这个平面的话，那我这个摩擦力的合力真的作用在平面的什么位置我不知道。在这种形成之下，我们没有办法起律己，因为你不知道那个摩擦力的合力到底是哪里。如果接触面是一个平面，你根本不知道摩擦力的合力的位置，所以没有办法起律己。在这种情形之下，我可以把这一个物体
就当作是一个指点，所有的这四个力量都作用在这个指点上。反过来讲，如果我们是一个圆的，在一个这个面上，抱歉没看不见，在这个面上的话，那它的接触只是一个点，这个时候摩擦力的位置我们就很清楚，就是在那个接触点，这个时候就可以取力矩。也就是说，这个时候你不能把这个圆当作一个点，因为你可能摩擦力会要取力矩。我们后面会有很多的例子跟各位介绍这一些。好，那钢体就我们讲的，如果我们必须要考虑到这个物体的形状跟尺寸，也就是要取力矩的话，我们就要把这个物体整个形状要考虑进去。而我们讲的钢体是因为在应用力学、静力学跟动力学，我们都忽略掉外力作用在物体上时候对物体造成的变形，因为是对物体造成变形我们忽略，所以我们把这个完整的物体我们叫做钢体。如果你们将来在大二学到材料力学的时候，就不会有钢体这个名词出现。所谓的钢体指的就是我们忽略它的变形。我再讲一次，实际上都会有变形，只是静力学讨论是物体的平衡，动力学是物体的速度，在讨论这个问题的时候，我们忽略掉它的变形的效果。做你真的在做机械设计的时候，这个变形的效果是不能够忽略的。那下面呢，我们好继续跟各位就谈到我们今那个上个礼拜第一之一节，我们讲的会用在应用力学，指的是静力学、动力学几个最基础的定律。我这样，所谓的定律不能证明的，有时候依据实验我们就得到这个结果。第一个基本的应力学的定律，用到的定律就是，如果有两个力相加，或是两个向量相加，它是依据平行四边形定理，也平行四边形定理，也就是你们本身呢很早以前就学过的，把这两个向量尾巴跟尾巴结合在一起，然后就可以画出来这样子的一个平行四边形，然后从这尾巴接尾巴到另外对角，这个对角线就是我的向量和，这就是所谓的向量的平行四边形加法，这是各位很熟悉的。但从这边我们可以得到一个结果，也就是说向量的加法跟传统代数加不一样，而且呢，但是它满足交换性，我们所说的 P 加 Q 会等于 Q 加 P， 向量加法满足它的交换性，这句话很重要，我们后面还会再重复，你们自己先注意一下，这是第一个定理。第二个定律是比较特别，只适用于应用力学，材料力学不适于。它的意思是什么呢？你们现在看这个图，左边的这个图，我们现在有个力量，它作用点是在这个位置。 OK， 然后呢，我把这个力沿着它的这个作用线，沿着这个的作用线，现在呢移到了这个位置。你们可以看这两个力来讲，如果我只考虑到这个力量会使这个物体产生什么样子的运动，这两个力的效果是一样的。意思也就是说，当你考虑静力学或动力学的时候，我这个力量可以沿着它的作用线啊上下移动，像荧幕上左边图跟右边图显示的，它可以沿着它的作用线上下移动，这个叫做力的那个 transmissibility 穿透性定律。我再强调，只有你在考虑应用力学的时候，静力学、动力学，你的力可以这样子移动。那这个好处在哪里？我们在第三章告诉各位取力矩的时候，你会发现它很有用。但是如果你考虑到的是材料力学，第一，假定材料力学你要考虑到变形，很明显这两个它产生的变形是不一样的，因为它一个是在这边会使物体变形，一个是在这个地方会使物体变形，会使物体变形，所以那这个就是很明显会有差距。因此你们要牢牢记得，这很多同学会误解，只有讨论到静力学、动力学的时候，你可以把一个力量沿着作用线这样子移动，
不会影响结果。可是如果是材料力学，绝对会影响结果。材料力学力不能够这样子移动，这是第二个基本定律。第一个平行次元，第二个基本定律。第三个呢，等于基本定律等于就有三个，就是你们所知道的牛顿的三大运动定律。好，这边有一点要注意到，牛顿的三大运动定律，它是在观察行星，行星的运动，就是天空中嘛，月亮啊，什么各种那个会动那个星球的运动，他观察行星的运动而得出来的三个结论。而他在这三个结论里面是把行星，仔细听，是当作指点。所以牛顿的三大运动定律，这点可能跟以前各位知道吧，他理论上一开始是只针对指点，就是不考虑物体的形状跟体积所得到的。他这三个定律把它当作指点。那第一个就你们知道的惯性定律，也就是说如果作用在一个指点上的外力和等于零，或是根本没有外力作用，那这个的指点呢，原来是静止不动，它还是静止不动，原来它是一个等速率直线移动的，它还是会以等速率直线运动，也就是不会产生加速度，那个就是惯性定律。所以惯性定律，那任何一个指点受到外力，假定它是静止不动，或是以等速率在做直线运动，我们就可以把它叫做平衡，就是所谓的平衡。那也因此第一定律就是你们这学要学的静力学的基础。但是我仍然强调，牛顿一开始讲的只是一个指点，并没有谈到钢体。一个指点受到了外力等于零，我们就把它叫做平衡。那这个指点要不然就不动，要不然就等速率运动。所以要注意，很多同学以前会认为所谓的平衡指的就是这个的指点就是静止不动，那个不一定。真正的广义平衡包括一个指点是以等速率做直线运动，也就是说我的速度的大小没有改变，方向也没有改变，你也可以把它叫做一种平衡状况。虽然它是在动，但是它大小方向永远不会变，也算是一种平衡状况。那我们一般来讲都是假设，就是指很简单，就是说假设它不动，我来讲就是动也有可能是在平衡状态，只要它的外力和等于零，这是第一个。第二个运动定律，各位同学要注意到，这可能跟真正的牛顿运动定律可能跟各位以前学的会有一小点点不一样。他现在讲的时候，如果还是一个指点，听好，还是一个指点 particle， 如果有一个指点受到外力，它会产生加速度。而牛顿就说这个加速度的大小跟力量成正，那个方向，加速的大小跟力量的方向是一样，那个然后大小跟力量是成正比。但是牛顿在这个第二运动定律并没有说 F 等于 ma， 他并没有特别强调这一点，他只是他的运动定律有几个观点。第一点，假设物体是个直点，受到外力以后它会产生加速度，然后他说加速度的方向会跟力量的方向一样，然后加速的大小会跟力量成正比。那我们后来我们就把这个比值定作 m， 也就是所谓的质量。所以质量就是一个指点受到外力的时候它的加速度跟它大小的比值，我们把这个东西叫做是一个质量，得到了 F 等于 ma。 那这边呢有几点我要先让各位先了解。第一点，为什么我们一定强调是指点，因为你们自己想一想，如果我不是指点，因为指点就是一个点，它就一个加速度，如果我这支笔我这边用力量来推它，这边会推它，它不只是会移动还会转，这个笔一转动的时候各个指点啊
这个比上的各个点的加速度都不一样。那这个时候如果我们说 F 等于 MA， 那我们这个 A 到底指的是哪一点的加速度？所以 F 等于 MA 基本上不是随便的用在钢体上。如果一个钢体在动的时候各点的加速度不一样，你 F 等于 MA 的 A 指的是哪一点的加速度？我们现在可以告诉各位，最后告诉各位，这个 A 指的是这个钢体上执心的加速度。那个你们后来将来下学期在应用力学二动力学我们会详细的给各位说明。也就等于说，原来最早为什么牛顿的运动定律一开始都限于是一个指点，因为如果它不是指点，第二运动定律就让人家糊涂了。这是第一个。第二个，因为我们要求那个把那个比值定义为我的质量 M，所以变成 F 等于一倍的 MA。 所以在这种情形之下，我们将要使用牛顿运动定律的时候，不管是力量、质量跟加速度啊，它的单位我们是固定的。因为如果说你这个单位都乱搞的话，它不会变成一倍的 MA。 那也是我们在动力学会或者事实上在下一个小节我们就会跟各位再说。我再强调一下，如果你要使用牛顿运动定律 F 等于 MA，它的单位你不能够乱给，它有固定的一组单位系统。OK， 本身来讲，它有那同时我们甚至讲，如果我将来写一个式子，我说 F 等于两倍的 MA， 如果哪天你们在某一个口试听到我问各位说 F 等于两倍的 MA 有没有符合牛顿运动定律，答案是符合。只是这个时候它的单位跟我们传的单位不一样，因为这个 F 等于两倍的 MA 里面还是代表一句话， A 的大小， A 的方向跟 F 的方向是一样的， A 的大小跟 F 的大小是成比例，只是它比例变成两倍的 M。 但是这个时候这个 M 就不一定是质量，或者说你把 M 当作质量，只是这时候单位不是我们常用的单位。所以我在讲了 F 等于一倍的 MA， 那是我们定出来的，因为这个我们才有了那个质量。这是第二运动定律。那当然很明显我们可以看出来，第一运动定律就是第二运动定律的特殊状况。因为如果 F 是等于零， A 就一定是等于零，加速等于零，物体的速度就不会改变，原来是零就零，原来是多少就它不会改变的。所以第一运动定律是第二运动定律的特殊状况。第一运动定律就是应用力学一静力学的基础，第二运动定律就是应用力学二动力学的基础。然后我们有第三定律反作用，就能讲的两个指点会互相给对方一个作用力跟反作用力，这个作用力的大小相等，方向相反。这个反作用力定律第一点，如果是在静力学，它就告诉我们，举例来讲，比如说我这是一个地面，这边有一个环，我这边有个杆子，我这边在拉它，我这边的力量在拉这个杆子，杆子就拉这个环，因为杆子拉这个环有个往这个方向的力量，那同时呢这个环就会作用这个杆子上面一个反方向的力量。 OK， 那这个就是叫支撑点给物体的反作用力。那这个我们将来在后面的课会常常谈到，因为你任何一个工作件，如果你说要它受到外力还不会动，它要有某个地方在支撑，所以支撑都给它反作用力，那个也就是我们这门课要练习要算它的。这个是第三定律的一个作用。第三定律呢还有一个很重要的作用，那是你们在动力学学过，我们刚刚讲了牛顿的第二运动定律只适用一个指点，我如何把这个第二定律推导到一个钢体也可以适用，使得最后证明那个 A 指的就是执心，靠的就是第三运动定律。那个你们将来在动力学也会学到。那这边只是顺便让各位了解一下，这边很重要的第一个
这三个运动定律事物相之间的一个关联，以及第二个原来的运动定律为什么只能适用于指点。好，在基本的应用力学最后一个会用到的定律也是牛顿的，就是所谓的万有引力定律。这各位呢都知道，从小学就学过，两个物体之间任何两个人都会有万有引力， F 等于 G 乘上 R 平方分之 GMM， 但是这还是一样，这是指的两个指点，所谓的是两个指点， G 是万有引力常数，大 M 小 m 差的质量， R 指的因为是指点，所以指的是两个指点之间的距离。你们看，如果我不是指点，假定这是一个圆跟一个立方，跟个方的那个立方体，那这两个之间万有引力，那它 R 应该是什么？你们现在很多人都告诉你们，它是指的这个的直心到这个直心的距离，我们把它叫做 R。 好，大家注意，如果是以现在荧幕上你们看到那个 case，如果说你说 R 是指的直心到直心之间的距离，大家听清楚，它严格说起来是错的，并不正确。你依照这个 R 所算出万有引力定律，跟你如果去做实验，答案不会一样。如果物体不是直点，物体不是直点，你要做的方法很复杂。我们要把这个方立方体啊分成很多小块，这个球呢我们也要分成很多小块，然后每一个小块的就是两个指点之间套左边的这个公式，然后一直累积算出来，利用积分的方式，真的算出来答案不见得跟这个一样。只有一种情形，如果两边都是圆的，那依照我刚刚讲的，你把它变成很多个点，这也很多个点，然后算任何两点之间的那个距离，用积分方法加起来，加到最后你会发现公式会变成这个，而且这 R 就是指圆心到圆心的距离。所以大家注意， F 等于 R 平方之 GMM， 严格说起来只适用于是两个指点。如果是两个物体的话，如果两个物体都是圆球，那它的万有引力的 R 就是两个圆心之间的距离，那会跟你的实验值结果非常接近。如果两个物体中有一个不是圆，不管是任何形状，我们假设 R 是直心到直心的距离，那个只是一个假设，实际上不是非常正确。但是我们要用积分来算，那个太复杂，所以一般来讲我们还是假设那个 R 是两个物体直心到直心之间的距离。只是呢，我们这边是让各位了解一下这万有引力定律，如果有任何一个物体不是圆球，这个 R 事实上只是一个大约值，是有它的差异的。然后从万有引力定律我们推导出来，我们知道假定呢有一个物体所在的位置，它的重力加速度是 G， 质量是 M， 它的重量就是 MG， 但是它的重量也符合这个万有引力定律，所以把这两个公式一比较，我们得出来的，我一般的重力加速度等于 R 平方分之 GM， 这个 G 指万有引力， M 指的就是地球的质量，然后那个 R 指的就是，因为我们是指的是地球的平均半径。 OK， 事实上这个 R 也就是说，你们都知道重力加速度不是一定是常数，不是一定是 constant， 你在地表上各地，因为地球是一个椭圆形的，所以你在地表上不同的位置，你到地心的距离是不一样的，所以重力加速度基本上不是一个 constant。 那我们是选择它的地球的平均半，我在讲因为地球是椭圆形，所以地球里面理论有长轴短轴，你在任何一个位置到地心距离不完全一样，那我们假设它的一个平均半径我们算出来是6370公里，那我们用这个数字带进去，我们得到的我们的重力加速度就你们常见的 9.81 每秒 9.81 公尺，或者是用英制就是每秒 32.2 英尺。我跟大家讲了，这个 9.81 是我们通常在工程上常用的，
OK， 工程上常用。因此，如果你是你算同样的问题，有考虑到中立加速度，你是在美国，你比如说你是在旧金山考虑这个问题，跟你在台北市考虑这个问题，严格说起来，这两个地点它的积就不完全一样。只是除非我们是要算得很精准，因为它的误差是有限，算得很精准，大概2-3%的误差，所以我们就平均，一般来讲你不要算得很精准，我们就用 9.81。 好，但要注意，基本上我们这个 9.81 指的是在地球表面。那你们都知道，如果说我能跑到离地面10公里的地方，就半空中离地面10公里的地方，我的 R 就会降低，所以呢我的重力加速度会降低。那理论上是不是，如果我是做地心探险，我跑到地球里面的话，举例来讲，这是一个地球，在这个位置我知道我重力加速度降低，那我甚至跑到里面，我的重力加速度一定会增加。那如果说我跑到真正的地心，我的重力加速度会变成无穷大，因为我到地心的时候，我能跟地心的距离就是零啊， R 是零，带进这个公式，我的重量不是变成无穷大？实际是不是这个样子？我们这边告诉各位一下，大家这个观念现在要记住，不是。为什么？就你们讲的万有引力指的是两个指点之间它所受的力，所以你们仔细看，以这个地球来讲，如果我能只是在地表下面一点点，我们这样子说好了，我这样切开来，这边的力，这边的地球的指点给我这个人的力量是朝这种方向，是朝外的，下面的指点对我这个人的力量才是朝向地心。所以大家听好，会有一部分的抵消。因此你人真的是在地球中心点的时候，你事实上你的重量理论上是零，因为四面八方每一个指点给你的各方向的那个万有引力是会抵消掉的。因此我们这边给各位看，假定这一点是地球的表面，这是我的那个重力加速度，那离开地表越远，我的重力加速度会慢慢降低，这是可以期待的。但是离开地心越近的时候呢，我的重力加速途径事实上是有点类似这样子，就是离开地表很浅的时候，你的加速度是会稍微增加。为什么？因为你人比较靠近地心，你的 R 会变小，然后地表的那些外力量是比较小，可你越往地心里面走的时候，你背后的那些地球的指点给你的反方向力量就会越大，会让你的引力会变得越来越小。所以因此在地心是零，然后越靠近地面会慢慢的增加，在地底下一部分的距离它会达到最高值，然后离开地面越远它又会降下去。这个是所谓的重力加速度的大小。所以我来强调一下，9.81 指的是地表，你离开地表越远就往半空中跑，重力加速一定是越来越小。然后如果说你是钻到地底下，在地球的地底下的表层，你的重力加速度会稍微增加一点，但是你挖得越深，你的重力加速度会降得越低，因为你背后的指点越来越多，它会给你反方向做一个平衡，会把你的力量抵消掉。我再强调，不是到了地心以后你 R 变成零的时候，你的重力加速度是无穷大，就是重量会无穷大，错，是零。理论上当然我们知道地心实际是我们进不去的。 OK， 好，这个就是我们一点一节，我们再跟各位强调，我们刚刚就跟各位介绍，在应用力学里面有几个基本定律，那个我们不证明，人家都是实验出来的。一个是力量的平行四边形加法，两个力量怎么相加。
第二个是，如果考虑的是静力学、动力学，力可以沿着自己的作用线移动。第三个基本定律就是牛顿的三大运动定律。第四组就是我们所谓的也是牛顿的万有引力定律。基本上所谓的万有引力定律在静力学、在应用力学里面扮演的角色就是一件事，告诉你任何一个工作键都有它的重量。我们重量有时候是要重量，就是说你考虑到一个工作键的受力，不只是它这个物体它本身受到外力，有时候包括这个工作键重量你也要考虑进去，也要考虑进去。在设计的时候，工作键本身的重量通常是一个我们很需要考虑的因素。